大家好，我是新竹县长杨文科。今天要教大家的客家谚语是“近屋得谷，近路得福”。这句话的意思是说，对稻禾要存有敬意，用心照顾，就会有稻谷的收获；对老年人要尊敬，用心照顾，可以得到福气。近屋得谷，近路得福。